今天行政院预算的解冻报告里面提到有关于追缴者保护法的事情，我看了报告，我必须要说我非常震惊啊！追缴者保护法，民进党政府从2017年哦，从2017年司改国事会议做成结论说要定到今天，我在院会质询院长的时候，他告诉我还在研议，结果你们今天交出来的报告，你们今天交出来的报告是秘书长，你觉得在行政院院长卸任以前？追缴者保护法的报告提得出来吗？我的了解是，他在今年的3月4号有在送到院，我知道，我们不断的在审查了，密集的开会。我的问题，5月19他之前提得出来吗？我们朝这个方向来努力，但是有困难是不是？没有，你有困难就说有困难嘛。有没有困难？我的了解是，罗政委还在持续的沟通跟公。好，我再问，你说。考量公部门制度较完善，今年度要求较高，为了尊重公司治理，政策定调为公部门先行，私部门采取行政指导。请问这个政策何时定调？由谁定调？目前我的了解是，它的法案的内容哈，是以公部门的接弊者保护作为主。你不要跟我讲私部门的部分，他现在今天你们提了书面报告到内政委员会来嘛？是，行政院提这个报告就要负责嘛？说政策定调是公部门先行，私部门。再看看用行政指导这个政策何时定调，由谁定调，这是我的问题。是，请回答。我的了解是目前法务部提出来就是这个内容。那至于这个协商的过程，我可能要再进一步的了解。今天行政院提给立法院的报告，做了这么重大的政策宣示，到底是由谁定调，何时定调，这件事非常非常重要。为什么重要？司改国事会议的结论，追缴者保护法的部分。是公司部门都要定，还是只要定公部门就好了？是公司部门都要定，还是只要定公部门就好了？我们的了解，当时大家的期待是希望公司部门，那不是大家的期待啦，那是司改国事会议的结论。司改国事会议第二个会的期待，行政院提出来的联合国反贪腐公约第二次国家报告里面报告的内容，说要定的是公司部门要一起定，还是可以指定公部门？这报告是你们行政院写的、啊。你们在国家报告里面敢这样写，结果今天送到内政委员会来的报告，政策方向180度大转弯呢？谁有这么大的权限无视司改国事会议决议的内容？谁有这么大的权限把国家反贪腐公约的国家报告，最新的国家报告直接丢到垃圾桶，说我们现在只要定公部门，不要定私部门？所以我才问你嘛。到底是谁做的决定？什么时候做这个决定？凭什么做这个决定？并不是四部门就不受监管或是不入法，但是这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。绝当诸侯拖了半天，所有的行政官员给搪塞的理由啊，是四部门要定范围要弄多大，是不是限于上市柜的公司？问题很复杂，大家还在讨论，结果没有跟社会报告，没有跟社会沟通。推翻司改国事会议决议的内容，把自己联合国反贪腐公约的国家报告丢到垃圾桶，做这样的政策宣示出来，所以我才要问嘛，谁做的政策决定，谁要负责，凭什么做这个决定？您回去了解清楚了以后，请行政院正式发一个新闻稿跟全体国人解释，可以吗？我想这个部分就是它并不是把私部门排除在外，而是这是一个循序渐进的立法的过程，公部门先行。那如果顺你们上面不是写吗？对，政策定调，你们现在就是要做公部门嘛。我讲白话，我就是私部门的，没有在吹哨者保护法的范围内嘛。我有说错吗？对，但是未来不排除会把私部门我跟你讲啦，未来的事情就不要再讲了啦。你的未来是多久的未来？公部门先行，那如果整个制度顺，所以我还是一样嘛。社会的疑虑，公部门先行，私部门不纳入的这件事情，谁做了政策决定？是基于什么理由？谁要负责？行政院会后发新闻稿，跟全体国人说明，可以吗？这个要求有很过分吗？我们可以再来做说明。好，我接下来要请教你哦，就是说有一个很皮的人呐、啊，叫张刚伟，好、哦，因为你接下来要接交通部部长了嘛，是，好、哦，我直接先跟你检举啊。我为什么说啊他很皮？2019年远东航空无预警停飞，被交通部废证了。是，当初张刚伟啊，政商关系很好、啊，找了一坨阿古人，想要帮他来去解套，看可不可以不要废证。然后呢，还去找了廖灿昌来帮他桥贷款，
现在廖灿昌炸弹的事情，因为远东航空的事情被起诉喽。张刚伟自己掏空远航的事情也被起诉喽。然后我们从检察官2020年7月的起诉书才发现了，有了检举，张刚伟后台很硬啊，原来是真的、啊。除了找廖灿昌以外啊，后面还找了当初行政院的副院长林锡耀，检察官有跟监哦。起诉书里面的内容指证历历，指证历历。张刚伟是仗谁的事啊？行政院副院长帮他出面找廖灿昌搞炸弹，然后什么？然后自己远航被废证了以后，现在很皮啊！我今天就是要跟准交通部部长检举啊，他很皮啊！松山机场远航的总部啊，赖着不拆，赖着不拆，还让我们的交通部啊去申请强制执行。秘书长，这件事情你有没有掌握？这个部分我大概也是从包括相关的文件跟媒体的报道有所了解。你全部都是从媒体了解的？哎，目前的那我如果就任之后，我会再进一步的深入了解。不过我知道这个案子整个张刚伟没有跟你提过这件事，整个是在司法的审查的阶段。张刚伟没有跟你提过这件事？没有。你认识张刚伟吗？我认识这个人。你认识这个人？是。他找你见面的时候都没有讲这件事？没有。是没有见面，还是有见面没有讲这件事？说清楚。有一次我在一个朋友的这个聚餐里面，知道有这个人的这个在存在，只有在这个时候知道这个人的存在。是啊，真的吗？是真的吗？嗯，我现在给你机会讲清楚哦。是，因为现在我们的国会制度不够齐全啊。是，但国会说谎是没有关系的，随便乱讲都没有关系，不用负责任了。所以我们现在才在推国会改革嘛。是啊，未来在国会的时候，说谎就有责任哦。这一题我请秘书长回去回想，想清楚哦。你上任交通部部长的时候，我一定会问。我一定会问，哦，今天我先把光路铺好了，是，请你回去回想清楚哦，张刚伟这个人，在行政院到底是借谁的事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好，谢谢。